他妈妈嫁给谁？管他弟弟去打扫，只要真心对我好。管他谁大或谁小，管他爷爷或奶奶，只要真心对我好，只要真心对我好。管他钱多或钱少，管他出名不出名，只要真心对我好，只要真心对我好，我愿来把真心讨。管他男生或女生，只要真心对我好，只要真心对我好，我愿一生来相报。管他好看不好看，只要真心对我好。管他爷爷或奶奶，管他谁大或谁小，管他出名不出名，管他钱多或钱少，管他男生或女生，我愿来把真心讨。管他好看不好看，我愿一生来相报。